大家好，这里是郭子黑，我是黑哥。我手里的这个工具是我的电磨机，最近我发现它的异响特别严重，所以我今天必须把它打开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这个轴承有点问题。这是我们的旧轴承，这是我刚买回来的新轴承，我们现在把它换上。换了轴承以后，异响已经没有了，转的也更加平顺。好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